体育署今仔日伫台湾师范大学新力适应体育发展中心，整合着咱国内这体育的资源，也是要互这特殊教育的这教育资源会当整合做伙，为着一寡新生障碍学生设计一寡适合的课程，互因会当参与着较侪体育课程，嘛会当培养出有发展性的选手。请启动。 阿爸拍开招牌豆豆升起，设伫师大体育署适应体育发展中心初次成立，未来整合各学校的体育资源甲特殊教育资源，为身心障碍学生设计适应体育课程，也就是较适合因的体育教学。除了鼓励身心障碍学生参与运动，嘛要培养有发展性的选手。早期可能台湾对就是身心障碍的体育不是这么的支持，所以在早期有在接触，可能在上体育课的时候，可能在课程上，大部分时间都是可能在坐在旁边。当然透过这种适应体育，也让我们身心障碍的学生不会成为班级上的客人所以他可以跟一般的学生共同的来上体育的一个课程，发掘优秀的一个人才，帕运或者是拼奥。那么身心障碍的优秀选手，一个非常重要的管道。身心障碍学生的教育资源已经开始整备，但是伫选手训练的部分资源也是无够。亲像身心障碍选手专用的基层训练站，就帕文教练讲已经求足久啊，也是一张空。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可以再做一个评估。一方面呢，在我们目前的这个基层训练站来满足我们除一般选手之外，也满足身心障碍选手的教育的需求。那当然特别针对一些的运动种类那比较属于身心障碍者比较特有的这样的状况，我们会来评估设置。身心障碍选手目前无专属的基层训练站，也是国家训练中心。因若甲一般的选手做伙使用训练站，敢有互相抢资源的状况，未来又阁需要观察。记者郭文霞、桂林台北报道。